来处理一个疑难杂症。听说这一个故障来了好几波电工师傅了，都没有修好。来，到底是什么样的疑难杂症呢？咱听客户说。晚上我坐在那个床上看电视，看手机了，这灯都是开着的，看手机看了一下子没电了。我寻思咱这个小区停电，我一看别的都有电，就我都没有。然后我这合咱就合不上了，咱合完他们来修了，再说电工看了一下，电工说他说是不是哪个线漏电子？还是我说吧，之前客户家电路就有问题，物业人员来了之后，把灵活线给他导过来又能用，用段时间还跳闸，然后再换过来还能用，但是最近不行了，根本就合不上闸了。找了一个专业的师傅来修，说是火线漏电，把全屋的开关插座都拆了，包括这个配电箱之前也拆开了，也都看了，但是找不到问题在哪儿。前后找了4、5个电工师傅都没修好，客户现在着急的要命。这2个空开能合得上，空开是主管空调的，就这一个漏电保护器合不上，一合就跳闸。而这一个漏电保护器就是主管全屋灯具和插座的。给你来修几回了？还好几包了。反正你看都妈妈叫他用的，夏天用的流程也是这样。漏电保护器合都合不上，那指定线路有漏电，咱就把下面的分路线给它拆掉。指针表达到成10K 档，在没有地线的情况下，可以测量零线对主零线，看指针摆动100到头，漏电很严重。测一下火线对零线之间也是漏电，但这并不代表2根线都漏电。测一下零火之间，看指针摆动，零火之间有电阻，那说明有电器没有拔掉。调换过来用一下，也不能用了，是不是？一开始就给你2根线换换啊，一换完晚上这个感应那个灯亮啊。晚上灯有余光对吧？对，有这样子换过来。然后现在就不能用了，现在不能换了。现在是倒过来也不能用了。倒过来不能换了。家里面所有的插座也都打开了，那咱就测一下插座。这里面是有地线的，测量火线对地，指针摆动100到头，零线对地也100到头。这边都拆了。全屋所有的开关插座都打开了，上次电工测的时候说是所有的线路都漏电。这是第一，关键是所有的插座都是3根线，没有并头的地方。这边漏电，这路线也是从上面下来的。你看，它从你进户门到你卫生间，再到你厨房，从厨房往后，你看这些是都漏电。上面就有一个并线头啊。像这种老房子，一个漏电保护器控制全屋的，那指定在上面会有一个并线头。这个是吧？上面这个是吧？这个不是，上面他们看了没完。上面他看了没完？没完，没东西啊？没东西，这是这个样，就这个样子呀，没完。没东西啊？我看有线，有线啊。所以客户的话也不能全听，要靠自己的直觉。客户还说上面这个安线盒上一个电工师傅打开过，说是里面没什么东西。这不有并线头吗？有并线头那就好弄了，把并线头给它分开，我们用巡线仪巡一下下一个并线头在哪个位置。只有把上面这些并线的位置找到，才能修好这一个电路故障。先来餐厅巡一下，一般在餐厅这一个开关上方会有一个隐藏的安线盒，那就从这个位置往上找。这一个位置信号最强。这也是一个分线盒，里面有3路线，这些线可不是断的，是我刚才打断的。那这是进来的第1路主线吗？把所有的火线零线都给它分开。再测一下零线对地，还是漏电。那看来问题不出在这一个并线盒。从这个餐厅往外，在玄关这边是客厅，在客厅上方应该还得有一个隐藏的安线盒。刚才用巡线仪巡了一下，位置大约在这儿，那咱从这儿给它开一个孔。这个线应该就从你外边进户门去，进户门过来主线。
这是主线。找到这一个并线盒，那就简单了。一共有4路线，可以测一下哪路线对地是漏电的。先把火线和零线烧的并线头都分开。黑色的这一根是地线，黑标笔放在地线上，测量每一个分路，这一路对地是漏电的。这一路是主线，火线对地也是漏电的。测量另外几路对地都正常，不漏电。这都没事，都没事。这是主线漏电。主线漏电，这是咱这外边进来这个线漏电啊。都没问题啊。这个漏，这个漏。啊，你这个线就是从外边过来的。来测一下你室外的。哎呀，这个走向这是从外边过来的，通往你进出门的，就从这边过来的。如果这样看的话，那刚才那个并线盒的漏电的那一路线就是主线。现在再测一下这个主线，还是漏电的。从那个地方直接往你那个紧密口那个按键盒了，它俩距离差不多啊。按键盒它从哪位置啊？就从那往上去了，从这个键盘还上去，上去直接关了，直接到这一个按键盒了。那就验证一下，再测一下其他地方。客户不相信，测这一个卫生间，火线对地正常，零线对地也正常。再测一下这一个插座，好了，都主线这儿。就是咱进户线这一段线，对，墙的这根线漏电，对，别的没事啊。别的没事。你拽动了吧？它，哎呀，他没把这盒也给你拆下来了。上次这边给你修的时候，把整个这个都给你拆开了。就是把这个螺丝这个烧了之后，这一拽出来了，整个都拽出来了。那这一路线能拉得出来吗？拉不动，使劲拽都没反应。拽不动。这上边是不是你的检修口啊？下边有个盒子，你看看吧。我看一下。这么短的距离，线不可能拉不动，所以我怀疑上面得有病头的地方。哎呀，拉不动它，这个不是内接的，内接的是黑线。是啊，拽过去了啦。这一路线就是客户家的入户线，从这个地方我们把线给它拉出来，单独留的这根火线，我们作为一个引线，把新穿的2根线给它带过来。这个线也没破皮，就是变颜色了，但里边没水哦。往下走的这2根线实在拉不动了，就给它剪断吧。给它重新接好漏电保护器，看一下线有没有虚接的。现在我们合闸送电，测试全屋的灯具和插座都正常。行了，行，没事。终于修好了，客户心里面的石头也终于放下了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